家好。好的，现在是群访时间，大家有问题就可以开始问了。这一次很高兴有机会透过这个品牌来到北京。那自己本身在香港其实常常都很喜欢这个品牌，因为这个品牌已经很多年的了。那也很喜欢他们的设计，因为他们就是特别的除了款式时尚之外，我觉得最好穿这个鞋子是非常好穿。就是平常不单只是好看，就是走路的时候也是很舒服的。就是出道的时候曾经有过短发的造型，那现在在因为快要开演唱会嘛，就常常要排练，所以就洗头啊怎么就比较方便一点，所以就剪了一个短头发。喜欢啊，喜欢，就是大儿子比较喜欢长头发。会啊，但是要最快也要明年，因为香港演唱会是在这个圣诞节，也有一些邀请，要看时间，因为年底这个演唱会需要很多时间去排练，那现在已经开始这个地狱式的排舞了，所以要看看时间搭不搭。刚好这个生日会在这个江西那边度过，那也是在工作中度过，但是也没关系，就是当天会坐飞机回香港这样。你说这个礼拜嘛，就是有一个唱歌的演出，很搭配啊，帅哥美女啊，所以祝福他们。尽量就是时间的安排啊。那如果是安排工作的时候，就是尽量在下午的时间，因为他们刚好上学，然后最好就是可以在6点到7点那个时间结束，那我就回去跟他们吃饭啊，看他们的功课啊，这样。也有考虑过，但是儿子不懂国语，就是普通话没有讲的那么好，所以如果他在讲广东话，如果我们在讲广东话会不会很奇怪，所以还是暂时没有这个计划。其实我自己也有兴趣啊，但是最重要不想耽误他的学业，最好就是暑假的时候，暑假他就没事做啊，那如果暑假会比较好了，我在想。优的方面就担心他们的功课而已啊，因为他现在每一天都有功课，那些中文的功课，那家里只有我一个人会懂中文，我老公不懂中文，所以就每一天都需要我在家看他的功课，陪他做。他的功课也是一些普通话的功课，所以现在我反而要学一些拼音，因为我儿子现在在学这个拼音，所以我要学。那洗的当然是他们做任何事情都会让我很喜啊，因为都他们很可爱，现在这个年纪做什么都觉得很可爱这样。今年的话还是在音乐方面，因为我快要完成一张广东的专辑，就是20周年的一张专辑，然后就是接下来就是演唱会了嘛，那演唱会之后也要巡回演唱会，所以可能巡回演唱会的话就没有太多时间放在电影方面，但是如果有好的剧本也可以看一看时间可不可以搭。